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姐频道。国家地理杂志推荐的一款天文望远镜，配有三脚架和2个目镜，光学直径102毫米，在自家后院即可轻松探索月球地形之美，了解我们的行星邻居，捕捉星空奇观，送给小朋友做圣诞礼物应该会非常不错。原价269块9毛9，目前优惠70元，折后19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8号。秋天是进补的黄金季节，给大家推荐华人生活馆的 Joydim 多功能破比料理豆浆机。这款机器有5大优点：1. 无需沥渣； 2. 使用简单； 3. 清洗方便； 4. 容量大； 5. 功能强大。1台等于8台，最好用的机器没有之一。谷类、豆类、米类、果蔬、坚果、山药、南瓜、紫薯放进去，只要轻轻按一下，豆豆反复磨，煮得香又透，只要一小会儿，香浓豆浆就 OK， 能喝豆浆了。用水一冲就干净，粉碎更细腻，营养释放更充分，文火熬煮更香浓。折扣码放在说明栏里，大家记得使用折扣码，这是一姐给大家争取的专属福利。一款手持式无绳吸尘器，重仅有 1.4 磅，使用起来小巧灵活，配置一个高速无刷电机，吸力强劲，配有不同的刷头，可轻松清除沙发、汽车座椅表面和间隙的灰尘、碎片等杂物。原价99块9毛9，目前优惠20元，折后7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22号。伊丽莎白雅顿面部胶囊一组2瓶，每瓶30粒，胶囊含有神经酰胺和透明质酸，能有效锁住水分，滋润肌肤，让肌肤水润亮泽，焕发活力。原价48块9毛9，目前每组优惠12元，折后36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8号。戴森 V8 无绳吸尘器有2种电源模式，在强力吸尘模式下，运行时长长达40分钟，带缝隙刷、床垫刷、迷你软除尘刷、顽固污垢刷4个附加吸头。原价599块9毛9，目前优惠200元，折后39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5号。这应该是近1年来的最低价。一款优质耐用的厨房砧板，尺寸 1.5x14x18 英寸，采用北美优质硬木，在加拿大制成，双面可用，外观呈华木端纹结构，大气而实用，是送给美食爱好者的绝佳礼物。原价49块9毛9，目前优惠10元，折后39块9毛9。头灯3件套，采用充电电池或者普通的碱性电池供电，能提供聚光、泛光、侧光等5种光速模式，光速距离可达100米，采用防水设计，头带松紧可调，大人小孩都能戴，是户外活动的好帮手。原价29块9毛9，目前优惠6元，折后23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8号。多孔插线板一组2件，带有过载保护，每个插板有6个标准的3孔插座，还有2个 USB-A 接口和1个 USB-C 接口，特别适合办公室等常用电子产品的场合。原价19块9毛9，目前优惠4元，折后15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15号。科勒夏拉式厨房水龙头采用优质不锈钢制成，有镀镍金属色和黑色2种颜色可选，配有水路连接管线和3孔水槽盖板，适用于1孔或者3孔台面。原价299块9毛9，目前优惠60元，折后239块9毛9，
有效期至12月8号。新鲜的野生马鲛鱼，马鲛鱼是海鱼，捕获后只能快速冷冻保存，所以这里卖的马鲛鱼应该是解冻过的。马鲛鱼鱼肉纹理明显，口感特别好，在中国北方颇受青睐，原价10块9毛9每千克，每盒4条，约2000克，目前每盒优惠5元。新鲜的野生碧骨鱼鱼柳29块9毛9每千克，产自加拿大，每盒重约1000克。碧骨鱼鱼肉细腻，肉熟后呈蒜瓣状，是北美颇受欢迎的一种淡水鱼，生煎、清蒸、红烧皆可，目前每盒优惠5元。泰诺，加拿大最常用的缓解疼痛和退烧的非消炎药，每瓶60片，其中36片日用，24片夜用。泰诺是非处方药，价格比较贵，有特价的时候储备一瓶非常有必要。原价19块9毛9，目前每瓶优惠4元，折后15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15号。热敷护腰贴6片装，能有效舒缓和放松紧张的背部肌肉，提供长达16个小时的疼痛缓解，同时促进自然疗愈和肌肉恢复。原价14块9毛9，目前每盒优惠3元，折后11块9毛9，有效期至12月15号。这是一款食品保温袋，内部采用隔热防辐射材料，具有很好的保温效果，保冷可达12小时，保热可达1.5小时，便于携带，内里清洁也很方便，非常适合野餐、外出活动等需要携带食材的场合。目前清仓特价14块9毛7。最后看看这款雨伞，也是很好的遮阳伞，伞面直径117厘米，可抗御120千米每小时的大风。时间进入冬季，雨伞的使用日趋减少，目前该伞清仓特价。又到了最开心的购物环节，看看今天在 Costco 买了什么好东西吧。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